对抗这个武汉肺炎，除了喙暗之外，用来消毒的酒精嘛袂甲欠货。若买无酒精要安怎咧？即摆有真侪所在，拢用咧送人一种叫做次氯酸的消毒水，讲消毒的功能甲酒精同款好。网络甚至咧传讲，即种的次氯酸嘛会当用来消毒食物，够有影咧。来看今仔日的拍假特工队。 买不到酒精，现在很多会用次氯酸水来消毒，在网络上甚至还有传言说可以用在鱼肉跟蔬果上，是真的吗？ 不少县市拢有人提供免费的次氯酸水，互民众家己榨干仔内底。但这位先生伊摕透明的干仔，就犯了第一个错误，因为化学式是 HClO 的次氯酸，是氯甲水合成物，接触日头了后，容易还原做水甲其他微量元素，等于你喷的液体根本是无消毒效果。然后次氯酸跟这个东西，它其实非常的不稳定。你只要水溶液中酸碱值有改变，它就会改变的。 所以次氯酸水一定要用无透光的容器内底。要安怎检视你倒的次氯酸水是毋是有抗菌消毒效果呢？咱来做一个测试，准备清水，甲碘酒慢慢加入，一直到变色，再个慢慢滴入30拍的双氧水，有色水的水会慢慢变甲透明。这时阵，咱准备照过光甲无照光的次氯酸水，分别倒入经过双氧水、氧化碘酒内面。 如果它里面还含有次氯酸根的话，它会让钢材变得透明的，又再变回黄色。倒入无照光的次氯酸水，这杯会变成黄色，但是倒入照光后的这次氯酸水，伊的色水也是透明，无改变。这嘛表示有消毒效果的次氯酸已经消失。简单的测试伫厝内当确认，唔通讲以为消毒啊，却是喷了无效的水。另外，不少团员指出，次氯酸水会使用伫食物的。 喷很多次氯酸水在我们菜上，我们吃下肚，可能民众也会肠胃道不适了。按照卫福部标准，次氯酸清洗食物只当用伫青的蔬果、加这海产顶面，使用了后，我经过饮用水清洗，确定有效率的浓度是伫1 ppm 以内，所以民众也是唔通随便甲次氯酸水喷伫食物顶面，比较安全。